作用后宫粉黛，却还要在外拈花惹草，而且从不认错。这是乌拉那拉氏眼中的乾隆。你总有这么多的说辞，其实刚愎自用、薄情寡信、自私虚伪是你，疑心深重的更是你。放肆！你藐视君上，失去了一个做臣妇的本分。与其看你如此疯魔，不如真废了你。忍无可忍，选择无需再忍。不用皇上废了臣妾，臣妾做这个皇后已经做得厌烦疲倦，不想再忍。